好，其实呢，在这个月即将要结束，下个月9月来要看到国际间大家都在看的大事情。9月3号，对岸要做一个大阅兵，结果呢，现在已经变成大会师了。因为昨天的外交部告诉大家，会有26位国家元首以及领袖应邀来参加。这里面最受瞩目的是这3个人会站在一起，包括了习近平、普京，还有最新知道金正恩确定也会来。那这也算是呢金正恩首次出席多边的外交活动。可是呢，时至现在，闹得最凶，在网络上面甚至已经闹到有没有玩 gay 快要吵起来的是什么？是传出啦，说在大陆的网站上面有这么一个 AI 的影片，那个影片的题目叫做麦克阿瑟训狗，那里面呢甚至还有人物用4肢爬行模仿狗叫来讽刺日本的天皇，所以日本这边呢是很生气的，他们的官方长林芳正讲已经透过了外交管道要求中方要采取行动，但民间有这样的情绪来自于哪里啊？来自于呢现在有日本共同社先前的一个报道说，日方现在是不是有透过外交管道要其他国家不要来参加？那目前呢又有一个新闻出来说，是根据日本的外务省年度预算数字，发现2015年到现在为止，日本总共砸了560亿元去搞公关啊，也就是说呢，它这里面直接的项目包括了海外战略信息传播这边，2025年它的预算就达到了62.2亿日元，是不是真的有在搞这件事情？中国官媒想问，如果是这样的话，也就是从这个中方开始办抗战阅兵以来，他们就一直在运筹帷幄啊，希望大家不要来参加这个活动。那为什么会这样？他们想问，到底你们在害怕什么？如果屡屡都是以反日色彩浓厚，或者是说呢这个历史定位的问题，呼吁大家不要去的话，那你到底在害怕什么？在东北这边跟日本是这样的一个状况。那在南海这里呢？南海这一边呢，现在看到的是澳加菲海军在南海联合演习，模拟的对象就是对抗中方的空中威胁，一次呢就出动了3600名的军事人员，但是解放军没落下，他们的无人航母呢现身到了黄岩岛了。这个无人航母呢叫做珠海云号，它其实在黄岩岛这边做什么？做科考啦，科学考察。那此前呢，其实也有科考船来到这里，但是真的是做科考吗？菲律宾人当然就想说，你这一艘开来这里，我要好好看看你要做什么。毕竟啦，现在在南海所谓的这个伸张国他们不是只有这2个国家而已，主权伸张国呢还有谁？还有越南。越南现在也要加速南海的填海造岛，这规模呢甚至还传出有机会会超过中方的规模，因为截至今年3月，他们在南沙这边造岛面积已经达到中方的70%了，所以这里的情势有一些微妙的氛围。再加上台湾加入，你知道吗？来，林佳龙呢现在传出密访菲律宾，而且呢，他去到那边之后，他还现身苏比克湾，然后呢，去参加他们金融中心的经济论坛。他是带着台湾的这个企业代表团和他们的财政部来举行会谈，也跟菲国的外长一起来会面啊。他们菲国外长呢就直接讲说呢，两岸事务由两岸人民解决，但是菲律宾人民跟台湾人民有着长期的联系，要持续从这样的关系当中来受益。所以这个时候加入了各种不同的因素，是不是让原本已经有一些紧张的氛围会丢入更多变异的因子？所以就想请教一下亮哥，你怎么样来看世界局势上面大家都很在意的，就是这个中俄朝首次的在多边会议当中、外交活动当中大会师。对了，所以这个第一个感受到压力一定是日本嘛。可是我认为日本目前，因为他是政府出来公开呼吁，叫欧洲国家不要去参加93阅兵。对，我觉得他这个动作真的有点愚蠢啊，因为你这个才引起了大陆一些民间的反弹嘛。比如说你刚刚那个说昭和天皇学狗叫的 AI 影片，那个首先是在快手出现的，那后来就被人家仿制到抖音啊、小红书啊等等地方。这个是民间的作为啊，这不是政府的。而且快手就第一个时间出现，他也把它下架。表示相关单位也不以为然啊。是。结果现在又变成政府行为，变成
日本介入，要求中国政府要管制这样的行为。那日本政府出手了，你认为大陆政府会照办吗？就是这个东西，就是你这样做就又有一个更强势的压力就跑过来了嘛。可是你去追溯那个源头，就是因为日本政府呼吁欧洲政府不要参加阅兵，你干嘛做这个动作？因为我跟你讲啊，历来阅兵啊，参加最多顶多是在地的驻华代表，是。那其实很多跟美国同盟的，他们都不会去了，本来就这样啊。所以为什么你日本要来当头啦？就是你可能感受到威胁了，因为中国大陆明显军力上升嘛。是。那这次有很多的这个军武的展现，你会有焦虑啊。可是我觉得他的政府的表现真的是非常的不明智了。你这个就引发了大陆民间也反弹，那大陆的各种舆论啊、媒体也跟着反弹啊。那其实这样下去反而会没完没了了。所以我觉得日本政府向来是蛮谨慎的啦。那这次没有以静制动，我觉得真的有点难以想象。好，那我们就想要请教一下盛峰老师，你要怎么样来看了哈？原因是因为呢，在这一次日本呢，算是真的是比较私下的，他讲是私下啦，但是被讲出来之后，就打来龙斩压出来了嘛。但是呢，中方这边他其实也很直接的直球对决，你怎么样看？这样子，这个2次大战之后的善后已经结束了几十年，到今天为止，请问中日韩这3个国家的战后处理结束了吗？还没有结束可是当中日要建交的时候，老一辈的政治家是有远见的，他认为中日必须要携手合作，而不是清算过去才会有双赢。这时候才会讲出那一句很重要的话，就是所有的问题搁置着，那下一代的人能够有智慧解决。也就为什么？因为知道双方要建交了，从此以后不是计较于过去，大家有多少的是非恩怨大家应该携手来创造。那现在呢？在93阅兵的时候的前夕，日本就丢出这一个，我觉得也是我对日本政府这样子过往有交往了解的情况，也是一个蛮谨慎的一个日本怎么会去做出这种事呢？而且当共同社发表出来的时候，他是一副不承认也不否认的姿态。那这个时候在外交上当然就认为是承认的意思。那这个时候整个下来的结果，你说此时此刻，整个中国大陆93的对日本的关系跟美国是不一样美国跟中国长期以来基本上好感度还是胜于恶感，因为没有双方的历史太多的那一种仇恨情节。可是中日之间，尤其是中国对日本的这种情感，只要稍微点个火，有没有？那保证是爆炸的，因为而且又没有去充分的解决掉。不管当时的蒋先生，不管后来的这一个共产党。对于日本处理问题，就是那就先把它放着吧，一笔勾销，以德报怨也罢，什么也罢。那现在显然会逼得中国政府要不要趁现在开始，好好来总结一下，那么有关中日2战以后所有的恩怨问题的总处理。日本请不要忘了，那就是波茨坦宣言所定调的，在这个开罗宣言里面所明定的，你的国土有包含琉球吗？琉球绝对不是在规划里面的。那这个问题，你日本要不要冒着被挑起来的问题？那更不要讲钓鱼台了。所以这个时候我来讲，本来93阅兵很明白的，中国大陆秀出了这样的肌肉，是要发出3张通知单的。第一张通知单是给美国，告诉他，老兄，真的要来管吗？真的一闪过来吗？是不是考虑一下，咱们就别那么辛苦，从那么老远的地方来这里的吧。第2章是给日本，当美国千里迢迢来都要付代价的时候，那你日本真的要来台湾有事就日本有事吗？那个老大不来了，你还要吗？第3张通知单是给台湾，
你要买多少啊？你要买多少可以跟我拼啊？别买了吧，因为再买再多，因为你的第一手都没有能力了，你买的二手，那更不要去玩这个游戏了吧？这3张通知单呢、很明白的，正在改变了整个亚洲的地缘格局、两岸的关系。此时此刻，日本去搞这件事情，我只能讲啊，这个奇蠢无比啊。那最后我们来讲南海，是，美国把军舰开到了委内瑞拉的外海。对，假如今天呢，菲律宾面对的是美国，你看南海是这样处理的吗？啊，不会吧？不会吧？那么我们就来看看这个时候，这个越南呢，不断的想再把造岛的面积给予加大起来。别忘了，我记得没有错的话，南海行为准则没有签订以前，双方有一个默契，就是已经这个造岛的岛就到这里，就不再做了。所以在南海行为准则没有最后敲定前，大家就止步不来。谁是有能力造岛的？那是中国大陆。这个时候，越南你去造岛，你是不是在告诉老公说，那你一起吧，一起吧？要是呢没有处理权，我已经先推翻了，你就来吧，是要这样子吗？所以在这里啊，93的阅兵发出的通知单告诉我们，整个亚洲的这个东亚的政治地缘格局正在迅速的改变中。是，来请教一下严老师。我想我们先思考一下啊，就是2次大战2个战败国德国跟日本啊，德国总理啊，当年的总理梅克尔在2010年的时候，65年的时候，他有去红场啊，就参与他们的阅兵啊。那我觉得表示他是接受德国是战败国嘛啊，去了。2015年那个时候已经发生了克里米亚了，他还是去了，但他没有参与阅兵。他就是向战亡战士啊致敬，献花致敬。那我觉得日本也可以效仿这个，就是说你不要参与阅兵，但你对2战当中啊这个死亡的人，我觉得献花致敬。这也消息出来了，日本派鸠山由纪夫去，他是鸠山由纪夫，他们还有前首相了，对，所以他们还是可以做一些啦，就是做一些动作，让大家可以感觉上面你是承认你是战败国的身份，因为如果你完全不派任何的人去，我觉得这个是很糟糕的，而且还有就是大家没有看到你有一个诚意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我觉得我这一次看那个名单里头，如果说20多个国家，你要我来看，我也觉得说，哎，很多都是他的好朋友嘛，那没有什么特别，但我看到印尼，我就觉得很特别了，我觉得印尼在里头，马来西亚是他的铁杆了，那这个没有问题了。可是我觉得印尼在里头，美国就应该去思考一下了，这个是一个 G20 的国家，能够会去参加，我觉得这也是一个值得观察的地方。那至于越南这一个填海造岛这件事情，我们过去看到美国批判填海造岛，大陆的。那我说我那个时候其实越南也有做，然后台湾也有做一点，马来西亚也有做。那美国为什么只谴责北京大陆的做的，不谴责其他？那现在好，你既然谴责过大陆的了，那现在越南做，你是不是也应该说也要谴责嘛？同样的标准一套标准。如果今天这个所谓的填海造陆这个来扩张你领土的宣称的这个主权的话是错误的，那如果大陆是错，那越南也是错的，一样的我觉得这个我们就要稍微有一致的标准，要不然你就不要谴责，大家看谁会填海造陆，其实也不错嘛，在南海慢慢连起来以后，说不定可以开车到这个各岛去就是去游玩。但是说老实话，我觉得我们台湾跟菲律宾的关系，说真的有很近的关系。我自己现在教很多菲律宾的学生，我们南向政策吸引了不少菲律宾的学生来台湾读书然后我们还是持续，虽然不是最大的了，但是还是持续有很多的移工在台湾，所以实质上面是有很多关系。那菲律宾可能也想打一些台湾牌，双方的人民关系很好，所以你看他外长讲什么？他说人民也有这个长期的联系，确实是如此。但是也希望就是说，我们这种消息
这个林佳龙去的消息，还是稍微低调一点，最好是不要见报。我觉得是不要见新闻，是对我们比较好，对菲律宾也比较好。就是不要又被变成了另一个人的棋子啦哈。但是呢，其实现在呢，在美中之间，双方你也可以看到，并没有完全的退下来。来一下，川普呢讲话了，川普希望。我不要说我没有哈，我也有哦哈，然后普京啊，习近平，我们3个人来，我们一起来削减核武。中方直接跟他讲说，你这个不合理，也不现实啦啊！为什么啊？因为我们2个的核子弹的数量啊，就是差很多啊啊！你为什么要把我跟你放在同样的一个说法呢？所以他就认为中美俄3边的核裁军谈判不合理。也不现实，但是现在对于美国人来说，他们真的讲了一个大白话，那是美军的高层承认了，说我们确实没得选，因为在无人机的这个领域，我们已经落后许多，特别呢是在零组件这一边，我们甚至呢是极度依赖的，我们在这个领域发展的真的太慢了。好，所以呢，在线下他们要谈关税议题的时候，包括我们先前讲的稀土啦，包括了这个无人机的零组件，是不是都会放在里面？最新一轮呢，财长讲了，说最快10月底进行。贝森特的讲法是说，最快10月底到11月初会再跟何立峰再次见面。那他重申呢，中国是美国最大的军事对手，也是最大的贸易赤字国家，所以他其实是很小心在做这件事的。但是外围那个敲敲打打的事物并没有停下，墨西哥就直接讲了嘛，这彭博的报道说是应川普要求，要计划对大陆来调高关税，这里面还涵盖着汽车、纺织以及塑胶。那另一边呢，则是半导体。半导体先前黄仁勋进到了白宫里面去说服了川普。不卖吗？这个钱不赚吗？喜欢赚钱的川普可能被他说服了。现在呢，甚至黄仁勋亲口讲的 Blackwell 呢，也就是先进的处理器，有机会可以卖到对岸去。如果可以的话，因为他预测嘛，中国 AI 产业规模明年会成长50%，那是500亿美元的商机，可能又要再用这样一套说法去问问看川普不卖吗？毕竟现在 Blackwell 能不能真的卖到中国，其实还是个未定之数。可是你想卖，人家就会买吗？外媒的报道呢，是金融时报他们讲说，中国的晶片制造商已经计划2026，也就是明年度要把本国的人工智能产片提高2倍。而且呢，是现在的3倍，等于提高2倍，1+2是3倍，为的就是呢，希望减低对于辉达的依赖。剩货啦 ，H20现在不是说有疑虑它有后门吗？结果造就了他们自己的这一只股王啦。来，韩5G科技股狂冲，昨天已经登上了 A 股股王，甚至超越了在这个榜上慢久的茅台一度跟上了宝座。这个呢，你就可以看得出来，这一件事情确实就是中方他们现在极力的在希望能够完全自主的事。昨天呢，也看到他们一个最新的民调出来，是大陆的2025名气500强，发现了是京东、阿里巴巴、恒力位居前3。那这里面呢，大家想看到的是，到底是不是内需市场能够真的是有起色？而在这个阶段，中方持续的在自己做内部的改革，或者是在改造体制。那美方呢？美方今天出现了一个让人比较惋惜的新闻，这是在明尼苏达州爆发了枪击案，而且是在小学里面，才刚开学而已，结果呢就发生枪击案。但是为什么会有这件事情？引发很多人关注的是，那个枪手的武器写杀掉川普，所以呢，就让大家讲，在美国的这个仇恨会不会其实一直的在慢慢的扩散当中？来，现在呢，川普呼吁的是什么？要起诉金融巨鳄索罗斯，他是透过社群媒体的指控，说呢，索罗斯还有他的儿子因应涉嫌支持美国各地的暴力抗议，所以呢，要将他给起诉。但是起诉人要靠证据，到目前为止没有证据。而美国这种内部对抗的情绪，相互有点仇恨的情绪，正在慢慢的蔓延当中，这可能是大家比较不乐见的。回过头就想请教一下亮哥，您会怎么样来看？好，这个呢是川普现在说，来中美俄，我们大家一起削减核武，中国直接跟他讲啊，我们又不同一个量级。这也不是新闻呐，中国立场本来就这样啊。对，因为中国现在一般估计大概只有300-400吧，美国是6000呐，对，这怎么类比呢？其实美国
也跟别人一样啊，他中程导弹比较落后，所以他就不愿意跟俄罗斯签中程导弹的限缩啊，一样嘛。这个不过我倒觉得美中这个第4轮贸易会谈会拖到10月底啊。哇，这个就不得了了，这个意味着川普访华的高峰会可能会拖到年底，对，会拖得很晚。然后你再去看习近平也要回访美国，所以赖清德的不确定变数就更多了，因为只要中美还没搞定，他就叫你台湾不要乱来嘛。你老是下是赖清德嘛，真是。不，这个就是实际如此啊，实际如此啊。那这也意味着什么？这意味着中国也很硬啊，不然怎么会没有进度啊？比如说我举例了，比如说据我了解，这一轮他们在谈那个芬太尼，因为中国大陆李正刚去的这个想要拿掉那个2个10%嘛，对，然后他提出来的条件，美国不接受，那中国也不愿意再让，就卡住了，就这样。本来我以为芬太尼的谈判是相对容易的啊，结果没有，结果也没有进展啊，所以黄仁勋也不要太高估自己哦。我认为他那个 Blackwell 减30%降阶，可不可以卖到大陆？我认为美国反对意见会很大可是中国大陆也很挑啊，就你不够好，我也不要买而且上次还被人家直接质疑你有留安全的后门，而且是央视的外围媒体就直接这样写你所以我觉得中国大陆对安全的顾虑也会蛮直接的因为事实上你说航母机为什么会爆炸，就是因为整个讯息越来越清楚，它人工智能的晶片要尽量用国产货嘛，是，所以中芯国际跟航母机股价都大涨我认为这个是无可避免的，因为中国大陆把人工智能芯片、还有演算晶片、记忆晶片，大概都把它当作是最高安全的顾虑了那美国像他也跟美国谈了，说你要开放那个 SK 海力士跟三星的对，那个 HBM 嘛，就是高速频宽的记忆晶片美国没有回应因为这个又不是美国人在赚钱，是韩国人在赚钱因为记忆晶片做最好的是韩国的公司所以我觉得蛮卡的啦，就是中美贸易科技谈判真的蛮卡的那所以台湾就会被晾在后面他没有进展，你这边也不会有进展那另外其实中国大陆的名气前3，如果是京东、阿里巴巴跟恒力那其实这并不是好消息了因为前2大都是电商嘛，那第3大是石化集团，表示中国大陆的高科技公司还没有进入名气的前几名这个其实不一定是好消息。好，如果说啦，美中之间他们的关税真的是最后会到今年，不知道还能不能够结束的话，其实对川普也不是好消息呢。因为什么？明年会有期中选举啊，他搞那么久，他来得及吗？我就问他，可能也很急，但他急有用吗？我就问。来，先进广告。你真会帮人家想。好，我们讲到美中呢，现在在谈判过程当中好像卡卡的，想请教一下盛峰老师会怎么看？这个我也很难想象这一次的谈判呢，要延到10月底、11月初，这很难想象。这里面只有一件事情，就是中国过硬，美国过软。那这里面是什么事？其实我们从大一点的角度来看，这个当然严教授是专家，我这样子来观看这1年多对吧？不是这个半年多来一个情况，发现一个事，我觉得中美双方像这样跳探戈一样，正在不断的调整之间，透过博弈建立中美新型大国关系。我觉得这个可能性呢非常的高，因为显然不是我压得了你，也不是你压得了我，可是两边都必须要生存，
两边都是要有一定的条件，而且有一定的需求对方。所以这个时候怎么样子建立一个中美的先行关系，可能是一个更值得我们去关注的一个发展。是，那问题是台湾在这个当中怎么办？会不会在这先行关系里面，那么台湾就会变成了另外一个被用掉的东西？第二个呢，就是这个民间里面呢，谁排第一、排第二、排第三，这个上上下下。但是我看到了一个事，就是民间公司的整个的研发经费啊，高达1.1兆的人民币啊，那换算美金呢是将近呢1600亿的美元。那民间1600亿加上国营事业下来的结果，再加上政府机关的结果，这个研发的经费啊，我没有去仔细去把它核算过，但是你可以想象那个数字是庞大，可能已经让美国都会很大的压力。因为我们都一直认为全世界所有研发的中心，而美国的企业之所以今天在全世界500大里面它能够独占，虽然它的数量不是最多，但是它的收益最高，它的领导世界的风潮是最强，就是来自什么？来自研发。那么从这样的一个角度去看的话，中国大陆在这个部分能够建构起来的这一个未来式原来是很强。再过来呢，就是芯片，这个有时候啊，真的是人是在压力下的长大，所以压力加上鼓励就会有创意啊。那怎么来说？就是当时中国大陆想都没想到，怎么有一天会被打，然后有一天会被芯片竟然变成他一个这么大的压力。所以当他举全国之力全力发展的时候啊，大家都知道，大概好像没有例外过。中国大陆用全国之力去发展的追求的目标，好像没有落空过，只有时间的缓慢了，没有成与败的问题。如果政策上面是这样走的话，那美方如何因应？等一下广告回来，请严老师帮我们做总结。节目最后，我们把时间交给严老师。我想第一个就是美国希望中国也加入这个减核武的谈判哦。我觉得第一个他的目标就错了啊！就你过去跟俄罗斯谈的时候，你第一个阶段是谈限核，就是说，我们到一个多少就不要再加上去了。然后呢，大家再一起来谈减核才有机会哦。你现在就叫人家减，就好像我觉得这有点像什么长辈啊，现在吃肉吃了很多，说吃素比较健康。然后跟年轻人说，吃素比较健康，以后我们少吃肉。那么年轻人说，你们吃了一辈子肉了，我们现在都还没有吃够，就你现在就要我减掉，那他们当然不愿意嘛。我觉得大陆也是一样的。大家午安，我是陈燕莹，欢迎来到新闻大白话。接下来这一小时国内外大小事，要用您听得懂的话说给您听。现在介绍这一小时来宾，首先要介绍的是耶鲁政治学博士郭正亮，大家平安。还有前立委李顺峰，主持人好，大家好，以及政大国关中心兼任研究员严正生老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要首先大家看到今天公布的美丽岛电子报民调，发现了总统的执政满意度如何？现在状况不是很好呢原因是因为我们发现了这两个区间呢，不满意度跟满意度差的甚远呐，差了将近有30%左右，而且呢，这个满意度是再往下探，不满意度再往上飙，已经飙破了60%了，60.5%的人对于赖总统是不满意的。如果你从政党来看的话，你就会发现了，现在呢，对于政党的好感度，蓝白通通都是增加的，好，唯独谁？唯独民进党，现在对他们的好感度不但是减少快1%多，然后反感度就是偷呀，民进党黑尴尬飙破了，在网上又叠加了1%，这个是民众最直接的一个感受。我们必须要讲，在地方呢，绝对上清楚。好，所以今天呢，看到了这几个年轻人，跨县市17位议员提了5点呼吁，就是请赖总统正视危机，同时间在脸书上头发文，强调的就是要
党务改革啦，还有一个提出比较有趣的叫做地方主义，那这代表着什么内容呢？其实现在在这一份民调里面，我们也看到了一个蛮重要的讯息，就是在这一份民调里，不管是对于总统他的信任度不分年龄段、不分区域段，全部都是不信任大于信任之外，还有的就是他一年里面几乎已经把过往我们认为民进党他掌握占多数，他的这样讲好了，筹码好像都不见了。以前民进党的新竹败是什么？非核家园，这一次在公投不是也被破了吗？公投这一次的公投，他们不是说公投也可以都不算数吗？还有什么抗中保台，现在好像越来越难用了。胜过当时蔡英文让他能够上台那个太阳花世代，现在好像也没那么支持赖清德。还有一个在蔡英文时期，大家觉得跟美国关系坚若磐石，但现在的台湾民众对于美国总统川普的信任度，您给他看看前后的对比，这个呢是过往对于川普2025年今年年初的时候的不信任度已经破70%了，但是7%2%，现在再往上飙将近80%，而信任度呢则是直接往下掉，有将近80%的人，78.5%的人是不信任川普的。这样子的一个时机，大家想问，那如果啦真的要拼2026，民进党还有什么筹码？吴子嘉，美丽岛电子报董事长，他大胆预测结果，他认为2026民进党能够保住的大概就是那个台南、高雄还有嘉义县。他换句话说，就叫做澎湖，当时也是算比较惊险一点，赢得会掉。还有什么屏东屏东也会掉吗？如果只能保到3到4个，大部分都会掉的话，那现在赖清德怎么办呢？赖清德手上最有的这个权力 power 是什么？当然就是他的行政权，还有另一个，今天下午大家看到了司法权动得很厉害。来，我们想问的是呢，王定宇他当时在脸书上头 po 他去法国军事考察行程，被控泄露国家机密。目前呢，最新的消息是告诉你因为呢，那个到底是不是军事机密，你必须要去问国防部，对吧？好，所以呢，在这个过程当中，检方这边呢就去问国防部了。好，可是呢，海军司令部这个部分呢，他们表示说没有参与这个行程，没有任何机密等级，还有核定文号可以提供你没有说它是机密我怎么办它泄露机密？所以这个案子目前知道的是已经结了，叫做不起诉处分。另一个呢，动的很多的案子今天很多来827，昨天这是国安私烟，就是那个时候超买那件事情有没有？然后当时呢，邱意莹的弟弟邱彰信在现在2审的时候呢是减轻量刑，判1年半，而且可以缓刑。甚或啦，今天看到了。超私案现在终于侦结了。最新消息是告诉你说，确实他们发现了超私进口蛋高价讹诈我们的畜产会将近7000万元。所以呢，吴育菲母女还有畜产会官员通通起诉。这个在英朝时期、小英时期的新闻，现在终于获得了一个司法上面的结果。而另一件事情是什么？是当时郑文灿呢，他有提告说呢，那个时候有这个网络上面的脸书粉专讲这个人是他，但他说这个人不是他，所以告粉专。但现在呢，发现粉专撤告了整个侦查的结果呢，也已经是全案处分，不起诉主要也因为他撤告嘛。还有一个今天的最新，这个是前立委陈欧珀。销声匿迹很久了低调很久了，但现在呢，他先前所谓的收受贿赂400万案，2016年的新闻，在现在求刑24年2个月，因为呢，他收贿案还加上诈领助理费案829万元，总共求刑24年2个月。这是一个蛮重的判决，所以呢，大家就要问，这个时候突然之间这么多的司法案件大清仓，这个时间点为什么发生什么事情？想请教一下亮哥。我们回过头来先看一下这个民调，这是赖清德总统的执政表现，发现了他的满意度跟不满意度区间差距越来越大，不满意度已经飙破60%。其实这个比较令人好奇，不是满意度啦，而是政党的好感度啦。因为政党的好感度是一个长期的现象。是。民进党跌到33.1这真的非常低
算跌破它基本盘了啦。很低啊，跌破赖清德上次的40%， 40%，对。那赖清德我们知道他的信任度只有36嘛，对，那满意度是31啊，这个很明显是赖清德个人自己的下坠带动整个政党的下坠，啊，而且跌蛮深的啊，跌了10%，一成。这个国民党大概很少可以第一次感到光荣，他的好感度竟然超过民进党，这个我看已经好几年没有的现象了啊！而且这个是美丽岛的民调，对，就国民党的好感度36.3%，民进党只有33.1%啊。那你可以看到，连那个民众党的好感度也有34%，是，哇，那几乎就是街头老鼠啊，就是街上一堆人喊打啊。所以这个相当不妙了，这也难怪民进党的议员会有危机感啊。可是我觉得是这样啦，因为这种类似的事情我们以前也干过了啊，对，就是你这个议员有危机感啊，可是你的聚焦失败了。坦白讲，5点行动倡议，我不知道他主张什么，没有一个太中心。比如说核心是什么？为什么得到这种结论？对，这个比如说当年我们因为陈水扁贪腐的证据被发现嘛，那后来被人家叫11扣了，我们当时只有一点主张，就说现在党中央要改为集体领导，不能再让陈水扁一个人领导，我们就只有一个主张，这样人家知道你要干嘛，这简单讲，事实上就意味着党内的氛围，大家还是非常惧怕赖清德，所以你不敢讲嘛。知道民进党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赖清德本人啊，这吴子嘉讲的名言嘛，吴子嘉这句应该是名言啊，笨蛋，问题在总统啊。我跟你讲，民进党如果始终不能够参透这句话的意思，起不来了，起不来了。你说笨蛋，问题在关税，在救灾，在罢免，都不是了，就在总统了。你如果没有面对这个问题啊，你换徐国勇也没有用啊。这游盈隆也讲得很，他没有讲那么直接啦，因为毕竟他是赖清德的好朋友。他说思维方式、论述方式，对不对？他说你如果没有面对思维方式、论述方式，你换个徐国勇也是没有用的啦。那我们在党外就讲直接一点，你没有面对赖清德的根本的问题是没有用的啦。因为你到时候还是会被赖清德一个人把你给带下去了，因为这个就太明显了嘛。一个政党的好感度怎么可能在瞬间跌10%？怎么可能呢？这一定是你这个政党具有非常代表性的人出了严重问题嘛。当时民进党也是这样啊，就因为阿扁贪污嘛，那一堆人帮他辩护嘛，所以你整个党都受伤嘛，一样嘛。如果不是这种事，你说阿扁都不要讲话，赖清德都不要讲话啊，一个党怎么可能平白无故就跌那么深？对不对？一定是具有极为代表性的人出了严重错误，然后你还不认，而且不止不认，还一副表现的我没有错，那就更严重了。不认错、不认输，铁齿啊，然后还把责任都归到别人啊。现在就给人家感觉就是归到可怜的柯总召身上啊，就这样啊。是，来请教一下盛峰老师，您会怎么解读？这个不是不知道问题在赖清德的身上，是不敢主持问题在赖清德的身上。简单的讲就这样子，任何一个要来挑战权威的时候，心里要做好准备，失去你今天所拥有的，你才有能力，你才敢于讲真话挑战。因为我们扮演过这样的角色，挑战过李登辉，
当时在国民党，假如我们稍微顺从一点，我们稍微被摸头一点，我想以我们应该想要得到一些大家所羡慕的职位，应该都不是太难的事情。但是当你要在挑战的时候，就不要模模糊糊，就不要躲躲闪闪，就要直指问题的核心。所以新党当时新连线几乎要离开的前夕就办，请问总统先生，这所有的国民党问题就在你李登辉的身上嘛？事后证明也是如此。今天这17位，按那里啦讲5点有不？你不信呢？你叫他再重讲一次，我看他自己都讲不出来。因为问题不是在那一些细节上，问题是在于赖清德一个人正在搞垮民进党。民进党敢不敢站出来讲？就像今天民进党正在搞垮整个的司法体系，那一些为了想当官、为了想发财、为了想当官而在那边拍马屁的，在司法界把整个的司法最后的尊严搞掉的这些人，在上面洋洋得意的时候，我请问司法界有没有人敢站出来？长官，您这样不对的，我们有意见。你们觉得他们做的对吗？你们觉得今天整个的检调单位这样做对吗？同样的道理，你觉得司法的审判呢？过去人讲在条有人好做官，说在朝有人好当官了。现在呢，改一下，在条有人啊，安怎没代志啊？你只要有人就没事了。我举一个简单例子，王定宇这个是不是秘密？不是去问国安部嘛？是立法院自己订阅，这个叫什么？机密行程，这机密行程是立法院定的啊！你问到一盲，你去问国安部，那不是很奇怪吗？这个是标准的在放水嘛。好，再来看这个香烟的走私案，宰条五郎，重判的3年啊，然后呢缓刑嘛，那其他的呢关了，就这样子嘛。那为什么这一些等等？当你不敢直指问题的核心，它只有越来越崩坏，所以司法必然也是越来越崩坏嘛，它不会好哪里去的。所以呢，我可以讲了，为什么国民党现在很多人急着要去争所谓的党主席？因为谁都知道嘛，只要不犯错当上党主席，就等着2026来收割就可以了嘛。因为看不出民进党有什么可以继位。不过我会在这里警告国民党。是，民进党不知反省啊，可是国民党是不知方向啊，你不是这样子吗？不，民进党是已经拔输掉啊啦，还不知道怎么来检讨。那国民党呢？按那个一定会拔输，为什么？因为所有的人正在期待你这个执政在野党要有一番的作为，所以你的好感度会增加嘛。但你现在看到的是，对。是民进党失败之后，国民党要扛起什么责任，要做些什么事情？最起码在立法院面对这样朝小伟大，我们将要怎么来解决，让所有的问题可以出来？固然不错，这是执政党的责任。那在野党扛起来，让人家看到希望，说安内宰牙洞把它换掉，有没有？这是我们期待的。否则的话，一个是把输掉这个什么样子不能换了，所以。民进党是掉到了谷底，会不会再起来？不知道。国民党现在保证会从高峰有没有自己不小心会往下掉？为什么？因为你不知道此时此刻人民正在期待你的是什么。所以有权力的人不要傲慢，胜利的人也不要骄傲。那么做错事的人一定要检讨，想挑战有权力的人就要有放弃的勇气。来，请教一下严老师。我想第一个，民进党的支持度降低了，好感度什么都降低了。我觉得这些应该不只是说这个蓝白的选民对他的他自己的选民，对他的失望啊。我觉得失望最主要的原因还有一个就是大家除了对赖清德，就是你民进党怎么会给我们这么多错误的讯息，让我们以为还有一些什么。结果发现完全不是这么回事，我觉得那种被骗的感觉是让他们这个支持度会降低的这个原因之一。那我觉得这些议员当然紧张，因为他们是第一批
下面就要面对选举的啊。那你们这些不分区的立委，然后这些这个社运团体这边推动这些，总统也是3年之后才要再选，所以大部分的有危机感。但是呢，也真的是推出来的东西看起来也没讲到什么重点，模模糊糊的，但至少表达了这个有危机意识。我觉得这个他们对民进党还是好的就你可以看出来他们有在希望能够做一些调整这个是第一个。第二个就讲到说，我们讲一下王定宇王定宇我是知道有很多的时候。国防部对王定宇常常各自把一些个人的表现先弄出来然后呢影响到国家的一些就是国防机密，是有一些微言，但是你知道这现在的军人也是一点骨干都没有的这个脊椎都没有，也不敢跟他去对抗，然后所以当他今天做出这样的事情国防部觉得说这不是我们的问题，但王定宇我确实觉得他常常爱作秀。那作秀现在还没有真正破坏到台湾的国防安全。我觉得有一天，如果他不被制止，未来终会出事的一次所以我觉得这个至少赖清德应该出来讲话，就是你这个立法委员，他大概现在也觉得他反正在台南经营再怎么样也不会有什么，就是一个阳春立委了。那阳春立委他要有这些表现的时候，不应该过度作秀。那我一定要讲一下这个司法的问题。我觉得今天这个私烟的这些包括这个超私的，我觉得超私的判的好像比较轻一些，感觉上也是很轻，因为他那个还没，他是起诉，他在起诉，但是他证实就是他确实有所谓的犯罪所得，然后有讹诈6085万，只求刑2年。这个是很少求刑2年。那我对这个求刑不会超过起诉了。那我觉得是这样子求刑如果今天你把他的钱都拿回来，我就认了。如果钱都没有拿回来，这个2年我也要赚，2年可以赚6000多万，我也要去赚。我去没有机会了，我也进牢了我也进去2年6000多万，我就是可以买一个房子了，然后我买2个房子，我觉得这个可以。所以你到底下面是不是他们这些钱拿得回来拿不回来？然后你一看这个超私案起诉的对象，政治人物全部没事，全部都是就是我讲的，就是等于是中级的或者是说公务人员啦。那我如果说觉得是这样的话。我希望我们的公务人员以后要稍微骨干要硬一点，就是当你知道有违法的时候，你要坚持不干，因为到最后扛责任的一定是你们，不是上面的老板我觉得这个我希望这一次看到以后，未来我们所有一些违法的事情，公务人员依法行事要有一点骨干就是不要再配合民进党的政策。